我是甜甜。嗨，我是莹莹。嗨，我是 Pola。 今天要吃什么？十八禁的拉面，他回来才会吃这种东西。由于可能会太辣，我们今天只准备了一包。对，我们三个人吃完一包就可以了。然后这边有写成人拉面，对，然后成人才可以吃，成人十八禁还不能吃。对，然后它是用煮的哦，它是汤的汤拉面，这边有写汤面，然后还有日本话，这边还有它的标签，咖喱汤面。哎，你还记得我们上次吃的时候，绝对不可以有任何风，因为那个粉很恐怖。你如果吸进去，真的，它上面这么写的，你可能会呛。它里面还有一个说明书，那一盒洋芋片的时候，那这个也是吗？这个应该也是。我们等一下很小心倒。而且还说痛哎、欸，痛哎、欸，痛！天哪，我真的能感受那个痛。走，我们去泡吧，走。走。好可爱哦、喔！啊，水滚嘞！水滚呢？水果呢，我们就可以打开我们的拉面，把它加下去。哎，那我来去准备碗。听煮菜的样子，也是一个贤妻良母样子。上次我煮菜，然后下面有人说我结婚了。对啊，我也说你。因为是说你像吃贤妻良母的关系吧，然后就以为你结婚。不，我们都是大学生。好，我们现在泡面煮好了，然后我们先来煮好热辣粉进去，这包大家关掉啊，大家小心啊，远一点。不知道它粉是不是跟它一样？它居然是黄色的，一样的哦，一样的粉，一样的粉，味道也一样。好，我要加，你们小心点。哦，味道出来了 ！Oh my god！ 天哪，可以不用，好想不要加整包哦，没办法哦，好像中药哦。小心别呛到了，好像中药哎。哎，好了，你等一下肚子又痛了。我们可以来分装了，我们来分装，我们的碗超可爱的，别逃走，自己装自己的。自己当自己人，他想要吃少一点。我已经感受到肚子痛了。那天觉得肚子有点痛了。应该没有人会想要喝汤吧？没有，没有。好，我还蛮想喝看的。我是可以试喝看看。要啦。啊，好，试喝试喝。好啦，我们分装好了。我们先慢慢试吃，我要先来试吃看看，它的面都已经有那个它辣粉的那辣粉的颜色了。哎，这真的是我们那时候吃的那味道。的那个味道，我要吃喽，不要那么大口好了，先不要那么挑战。小口一点，真的哈。我要继续吃，我要继续吃，因为我们要把它吃完，所以我觉得我们大口一点。我们要赶快吃掉。换我了，我要吃哦。天哪，我的。快吃，不能停下来。然后好，哎，其实蛮好吃的，我觉得。应该拉面 Q。停下来就很辣，你不要停，再继续加。好辣！喝它，喝它会。哇，超辣！喝它可以解辣。啊，不行不行！不行！啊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快点吃，吃不完，快吃。你要接着吃，我眼泪出来了，停下来就会很辣，啊，好痛苦哦，怎么办？快点，我们今天的挑战就是要把这道吃完。好，真假？你们可以加油。这一口也没有出来，我可是吃太大口，可是我跟你说是好吃的，可是。谢谢，我都真的很好吃。
想想要比较好哎。哎，就是好像蛮有用的。我们可以吃一口，这一口面，吃一口橘子。来来来来，我觉得太好笑。但做完橘子辣又来啦。嗯，所以他趁吃橘子的时候，狂吃。太烫了，这太烫了。一口橘子，一口面，快点橘子。哎，真的好辣啊！他都没有留言，都哭了哎，我都哭，我刚吃超大一口。你知道为什么你刚吃很大口吗？因为我跟你说要赶快吃完。对，我就把我的碗全部一口全部塞进去。我觉得配橘子蛮好吃的，嗯，认真。我们以后你们如果怕辣，可以配橘子。其实它真的蛮好吃的。你是说橘子吗？不不，橘子好吃，面也很好吃。加油，泡泡！我哎，认真讲好不好吃？我只觉得很辣。哎，真的，其实真的蛮好吃的、啊。哎，我真的还蛮想挑战看看汤的。你喝汤，我们一起喝。眼线掉，我没有画眼线。那那是什么？酒窝膏。我们来干杯好了。我来喝喝看汤好了。干杯。那好，我们喝一口。好，我们两个来喝一口。嗯，拿的。准备加一个，这样就好吧。我跟你说，人生就是要各种挑战。真的，你没有挑战，什么叫人生？对，人生就是要各种尝试，各种挑战。来，喝，干杯，干杯。嗯，好，我们水太多，它太勾了，它太勾了，所以呢，会辣吗？很辣。好热啊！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，没有橘子了。橘子是一个很有用的东西，你要不要吃？把它吃完。我吃到一个我极限。哦天哪，你们怎么那么强啊？不是真的很辣，可是很好吃。现在重点什么？重点是它很好吃，但是它很辣。好。好什么？帮你们分装好不好？你好啊，分装。把头行，我舌头超麻的。气真的很痛哎，是很麻吧？舌头很麻，舌头麻。你还好吗？我蛮好的。就是眼泪会这样子不自量力的流出来。你可以去学校跟同学炫耀一下。对，我吃过十八斤的泡面，吃到钱包刚都掉下来了。对啊，没有防水。好喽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先这样子了。我们就不把它吃完了，为了我们健康。我们真的很想把它吃完。我们已经极限了，对，这有那不是假流，是真的在流，真的，好，真的很辣，大家可以去买来挑战看看。准备冰橘子，大家可以准备橘子，然后再吃这个东西，咖喱拉面十八禁。好了，那之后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，不能讲话了，我们停太久了。Ha ha ha.